大剑又名猎魔战记，作者是八木教广，他于01年7月于月刊少年 Jump 上开始连载的，于14年的11月份完结，历时13年。正传是155话加外传5话，共27卷的内容。对于大剑，简单来说，一句话来形容就是一群妹子拿着近乎等身的大剑砍杀妖魔的故事。甚至在零几年网络不是太发达的年代，很多朋友都将大剑与剑锋搞错，但他与剑锋堪称两个极端。剑锋里一直都是各种的绝望黑暗，但大剑不是，猛地一看会觉得有种似曾相识，但其内核却是向读者们传递善良与美好。作品的角色个人觉得没有真正意义上的反派，不论立场如何，他们给人只有一种感觉，就是悲剧。人物刻画虽然达不到剑锋那种细腻的程度，但假如不跟剑锋这类 T0 级作品相比较的话，已经算是很高的水准了。而且与剑锋不同的是，里面的人物怪物都很美型，不会让读者心里不适，它是一种诡异的美。行了，作品开场就这么多吧。本来我的习惯是放到结尾说的，最后呢，就是开始前鉴于上一部作品《剑锋》里很多人留言都鄙视我剧透的原因，《大剑》这部作品我将照顾新人朋友不再剧透。当然新人朋友们假如看了弹幕留言的话，那就不关我的事了。自古以来，这是个妖魔吃人的世界，人类一直无法对抗妖魔，但是人类却生出了半人半妖的女性战士，她们有着能看穿妖魔真面目的银眼，背负着大剑与人们痛恨的妖魔誓死战斗的女战士们，她们被称为妖魔猎人。一个人倒在血泊中，四周是议论纷纷，因为这是第六个了，上一次死人是三天前，村民们一个个都是人心惶惶，都害怕成为下一个。为了不成为妖魔的盘中餐，大家冲进了村长家，希望他想想办法。大家可不想被妖魔吃掉内脏。其中最为激动的是一个名叫茶姬的小伙，他激动的原因是那些妖魔一旦化为人形根本无法分辨，难道要将可疑的人一个个的都抓起来吗？面对着冲进家中的村民，村长淡定地拿出了一封信，这是他前几天寄出信件的回信，并说看来他已经来了，而这个他就是妖魔猎人。这个名字一出，村民们并不是欢喜，而是惊恐。看得出啊，假如不是被形势所迫，他们不愿意请那些人帮忙的，因为只有他们才能分辨人形妖魔。小伙茶姬还想说些什么，却被村长制止。现在已经到了村子生死存亡阶段，花多少钱都是应该的，必须要早日采取行动。村民们一个个只能接受这一事实。当茶姬出门时，一声哥哥叫住了他，他是茶姬的弟弟，一个眉梢有疤痕的小男孩垃圾。刚刚在窗外他听到了大家的讨论，他想知道妖魔猎人是什么，真的有人可以打倒妖魔吗？哥哥是长出了口气，边走边为弟弟解释，妖魔猎人是人类成立的专门消灭妖魔的组织，他们是这个世界上唯一能与妖魔战斗的人类。但是说到人类时，哥哥又有些迟疑，因为说他们是人可能有些失礼，他们的身体里混有妖魔的血肉，他们是半人半妖，所以才有能力与妖魔战斗。而且还有一点，听说经过了很多实验后，只有女人才能成为半人半妖，所有的男人接受实验后全部当场毙命。他们有着银色的眼睛，能看出和自己相近的妖魔，当他们与妖魔面对面准备斩杀他们时，眼睛也会变得和妖魔一样闪耀着银色的光芒，因此他们被称为银眼魔女，又或者银眼斩杀者。就在这时，村民们是一阵阵的惊呼，来了，银眼魔女出现了。垃圾很好奇，转身跟着人群跑了过去。在村口，村民们是议论纷纷，此时的大家都觉得那道纤细的身影十分的可怕，那就是传说中的银眼魔女，苗条的身材背着一把与身材完全不对称的大剑，任谁见了她都会不禁地喊出妖魔猎人。可是看着那银色的眼眸，村民们又怀疑真的可以信任她吗？那可是半人半妖啊，不会连我们一起砍吧？
可是即便他们怕这怕那，也只能选择依靠他来区分并斩杀村子里的妖魔。突然对方径直地朝人群走来，村民们下意识地散开，而他就那么直直地穿过人群朝村子走去。人群中有人发出争吵，谴责刚刚乱说话的家伙，他们害怕银眼魔女听到后被迁怒。而垃圾则不同于其他人，他一直好奇地看着那道身影。对方是直奔村长家，村长则招呼人赶紧将那东西拿出来，是钱，这是之前约定好的，可对方却拒绝接受，因为在事成之后会有专人上门收取，甚至还说假如事情没办成自己死掉的话，这钱就不用付了。说完他转身离开，要去寻找妖魔，并说迟早你们会在村子里发现他或是我其中之一的尸体。当大家离开后，村长吓得瘫软在地，相处这么一会儿，他觉得自己就少活了好多年，实在是可怕，自己本以为对方会比较像人，哪知道他简直就跟妖魔一样。此时大剑来到村子里，村民们如同躲避瘟一般纷纷地回家关门，而大剑的眼眸也瞬间变为野兽般的树瞳，并快速拔剑砍向身后，哪知道竟是刚刚的少年垃圾。大剑能做到收放自如，剑刃停在了他的额头上，剑只是正常人，剑又被收回，可刚刚那一幕并没有将垃圾吓退，他反而紧随其后，姐姐长姐姐短地问这问那，并且还说你只是个普通的大姐姐，本以为会是个体型高大青面獠牙的家伙呢。听到这儿，大剑停下脚步，回身好奇地问道你不怕吗？可垃圾啊却有些脸红地说有什么好怕的，你和普通的大姐姐没什么两样，要说不一样的话就是比她们更漂亮。对于这样的赞美，大剑的表现则是冷漠，冷漠地转身离开。垃圾紧随其后，很快他们来到了村子的出口，原来这村子就这么大，再往外就是矿山。听完垃圾的介绍后，大剑停下脚步原地休息，只不过这休息的方式实在是与众不同，而且听他说他已经连续赶了三天的路。而垃圾呢，左右环顾，找了根木棍，有样学样的陪在他的身旁，看来这小子对自己很感兴趣啊。接下来的闲聊中，垃圾得知所谓的妖魔猎人的称呼只是人们胡乱取的罢了。让大剑意外的是，村子里第一个遇害的正是眼前这名少年的父母。回想起当时的场景，垃圾说他并不害怕，而是愤恨自己没有力气，不能替父母报仇，所以他拜托眼前的这位姐姐一定要打倒那个妖魔。可对方却冷漠地说自己就是因为接到任务才来，不是替你报仇的。然而这样的态度垃圾并不在意。这时钟声响起，垃圾这才发觉天已经这么晚，由于他现在和哥哥寄宿在叔叔家，需要赶紧回去做饭才行。但离开前他报上了自己的名字，并想知道这位姐姐的名字，但对方拒绝了，因为不需要的，反正马上就会忘掉。垃圾有些好奇为什么会这么说，但时间不容他多想，因为天黑了，他需要准时的回家准备晚饭。哪知道他道着歉冲进家门时，是倒在血泊中的叔叔。在他被吓得不知所措时，身后他的哥哥出现。垃圾回身发现自己的哥哥满嘴的血渍，半张脸已经变形。他笑着说叔叔的内脏好吃极了。这对垃圾的冲击更大了，原来自己的哥哥就是那只妖魔。妖魔也开始发力，并抱怨在你面前不停地扮哥哥实在是累坏了。这个妖魔他不仅吃了垃圾的父母，也是在那个时候将这个男人的身体和脑子接收了过来，由此才能将这个男人过去的记忆和思考模式表现的是淋漓尽致。而这也就是为什么普通人无法区分妖魔的原因。原本呢，他想在这个村子多待一阵子，没想到村民们偏偏找来了他们，所以妖魔决定吃掉这家人后就离开。可是他说着说着，眼泪不受控制地流了下来，看来这是属于男人本身的记忆，身后的兄弟之情已是身体的本能了。可这样的事在妖魔嘴里却满是嘲讽，惹得垃圾不顾实力悬殊，怒吼着冲了上去。
结果就被妖魔像甩垃圾一般将他甩飞。在垃圾干咳吐血时，妖魔嘲讽道，区区人类竟敢对抗妖魔。要知道，自古以来，妖魔就是待在人类身边，将人类当作食物才存活下来的。妖魔是握有生杀大权的捕食者，身为食物，你竟然想反抗。可他这嚣张的话音刚落，一个人打碎屋顶，从天而降，是大剑。原来他一早就察觉这个少年身上有妖魔的味道，而此时进入战斗状态的大剑变成了名副其实的银眼魔女。但这个妖魔却没有逃，他觉得眼前的这个大剑身材是如此的骨瘦如柴，他就是虚张声势。他坚信人类和妖魔就是天壤之别，那武器不过是摆设。可面对攻击，大剑一个顺身来到了他的身后，挥剑攻击时还不忘嘲讽道，实在是太慢了。接下来的战斗里能明显感觉出妖魔跟不上大剑的速度，最终又一次被大剑来到身后一剑斩下他的手臂，疼得妖魔是哇哇大叫。一个半人半妖的家伙速度竟然会比自己这个妖魔还快，同时他不再恋战，转身就跑，而目标竟是一旁的垃圾，他要以这个男孩做肉盾。可就在他出言威胁时，仅剩的右手又被砍断，妖魔再次发出惨叫。看着步步逼近的大剑，他这次是真的慌了，甚至为了活命开始求饶。可对面的人才不会有半分怜悯呢，他们可是大剑啊，虽然身材苗条，但他们的身上有妖魔的血肉，由此产生了妖魔们望尘莫及的速度以及能将妖魔碎尸万段的力量。垃圾被吓得是说不出话，大剑则一个血阵甩掉武器上的鲜血后收回长剑，然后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而垃圾面对一屋子的血肉蜷缩在一角失声痛哭。第二天得到消息们的村民一个个是议论纷纷，不可避免地谈到了已经被吓得说不出话的垃圾。村长多少能理解，毕竟那种事儿亲眼见到，受到的惊吓一定很大。就在村长上前安慰他忘记昨天的事时，垃圾想起那个大姐姐的那句话，同时村长也与人说那个女人完成任务准备要前往别的村落了。村民们对她的离开是大大的松了口气，他们觉得妖魔与妖魔猎人没什么两样。而听到这儿的垃圾跑了出去，脑海中全是昨天他们二人的对话，他追到村口只为一句对不起。他解释道，自己昨天很害怕，当时也是在自己的父母被杀时也一样，自己一直以来都很害怕，只不过装成不害怕而已，真实的自己是很不甘心的。所以垃圾大喊道，自己绝对不会忘掉的，是姐姐你杀了那家伙，自己绝对不会忘记你的。听着男孩大声的道谢，大剑回身看了一眼后再次前行。可是这一次当垃圾再次询问你叫什么时，远方传来克雷亚。